我的老公出轨了。小三是我那没有血缘关系的继妹，在她向我炫耀他们的私密照时，过山车发生了事故，继妹当场失去了右腿，老公被送到医院抢救。医生说，伤者下肢受损严重，保住的希望不大。我吹了吹新做的美甲，没事儿，结了吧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在我流产出院这天，我的继妹带着我老公挑战本市最刺激的过山车。看着手机上他发来的吻照，我反手就点击了保存。感谢蠢货的馈赠。没错，我在收集证据，准备起诉离婚。我和老公王宇是大学同学，从校服到婚纱。大学时期的他是学校的风云人物，追求者众多。但那时受众人追捧的他，却唯独钟情于我，将我视若珍宝。我和他曾是大学表白墙上人人艳羡的一对神仙情侣。毕业后，我们二人白手起家，共同创立了现在的公司。起初的几年，王宇对我并无不同，后来随着公司越做越大，他回来的时间也越来越晚。直到我怀孕6个月的时候，发现他出轨了我的继妹。那天我产检完回家，刚进客厅就听见了不寻常的声音。你这样不怕姐姐知道了不高兴吗？他今天去产检了，没这么早回来。卧室里的调笑声逐渐被别的替代，我顿时感觉全身的血液都凝固了。自怀孕以后，我就在家里当起了全职太太，公司的事情自然全部落到了王宇一个人的身上。他开始变得更忙碌了，常常不着家。心疼他身上的担子太沉，每次产检我都让闺蜜陪着去，不想给他增添负担。如今想来，真是可笑至极。若非今天提前回家，头上这顶帽子还不知道要戴多久。一股委屈涌上心头，继而化为滔天的怒火。多年的散打经验此刻终于派上了用场。我冲进卧室，撕开床上2人，照着脸上就是88个大笔兜。王宇彻底被我打懵了。他没想到平时看似温柔的我打起人来这么狠，垂着青紫的猪头不敢和我对视。林柔的脸被我扇肿了，头发乱得跟鸡窝一样。见王宇没帮他，便张牙舞爪地和我撕扯起来。撕扯间我被他推了一把，一下子坐在了地上，剧痛从腹中传来，暗红色的液体流出，恍惚间我看到了林柔眼中扭曲的快意。王宇吓坏了，救护车把我拉走的时候，他还是那副窝囊的样子。孩子没有留住，我也永远失去了当母亲的机会。我报警了。林峰带着林柔跪在了我的面前。林峰，我亲爸。暖暖，爸求你了，原谅你妹妹这一次吧。你妹妹要是坐牢了，我也活不成了。姐姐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虚伪的嘴脸真让人恶心。想让我签谅解书？可以，2个条件。我咨询过律师，由于事情发生在家里，取证很困难，没有直接证据能证明是林柔推的我，把她送进监狱的概率微乎其微。林峰见我松口，连忙问：什么条件？你说，爸爸肯定同意。虽然知道他偏心，可是当他说出这句话的时候，我的心脏还是不争气地刺痛了一下。同样是他的女儿，我死里逃生，可他从进门到现在没有一句关心，反而一直为另一个差点害死我的女儿求情。原来真的有父亲不爱自己的孩子。第一，我要和你断绝父女关系。第二，我要妈妈在福山小区的那套房子。听到我的话以后，林峰瞬间变了脸色，他指着我骂道：你个不孝女，原来一直惦记老子的房子。我告诉你，
那套房子是我和你妈共同的财产，全部给你是不可能的。真是可笑，现在他想起来那房子是和我妈妈的共同财产了。他带着别的女人住进去恶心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这一点？那你就等着送你的宝贝女儿进监狱吧。我咨询过律师了，将孕妇推至流产属于故意伤害罪，致其重伤的，处3-10年有期徒刑，同时我还可以追加民事赔偿。我义正言辞地说着吓唬他们的话，果然满意地看见林柔眼中的恐惧。他抱着林峰的胳膊哀求道：“爸，你帮帮我，我不能去坐牢啊！”林峰沉默了许久，还想跟我打感情牌。暖暖，爸爸知道你一直怨恨我，但是柔柔始终是你的妹妹，咱们可是一家人，你真的要做得这么绝吗？突如其来的愤怒让我将手中的杯子砸到了地上，透明的水杯支离破碎，就如同我的人生一样。一家人？我肚子里的孩子6个月了，医生说是个成了形的男胎。你的孙子被你的宝贝女儿害死了，现在你跟我说一家人？如果可以，我宁可没有你这个爸，别再用一家人来恶心我。不顾林峰眼中的错愕，我转身扯过被子，冷冷地丢下一句话，便不再搭理他们。要么同意我的条件，要么就法庭见。林峰最终还是答应了我的条件，我签了谅解书，和他断绝了父女关系，也如愿拿回了妈妈的那套房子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终于将那个女人从盛满妈妈回忆的房子中赶了出去。我的妈妈在我12岁的时候去世了，癌症。葬礼结束，林峰就把陆雪莲和她的女儿林柔带进了家门。林柔比我小6个月，也就是说，在我妈刚怀上我的时候，她就找了小三，还有了孩子。在我妈被病痛折磨得形容枯槁时，她陪着小三和她女儿去海边度假。自陆雪莲进门那天起，我再也没有叫过一声爸爸，我觉得她恶心至极。林柔从小就喜欢抢我的东西，一开始林峰还会帮我说几句话，后来在陆雪莲的挑唆下，他开始对那2人的行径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俗话说，有了后妈就会有后爸。我的新裙子、新书包、新发卡，统统进了林柔的衣柜。她住进了我的公主房，我的东西则被搬到了狭窄阴暗的客房。虽然抢不过，但从小学习散打的我也不会惯着她。每次她抢走我的东西后，都少不了我的一顿揍。但小孩子的力气始终拗不过大人，每次揍完林柔，我都会被陆雪莲惩罚。她的惩罚是将我按在地上，使劲掐我腿根。她喜欢看我哭，但我从未让她如愿。初3的时候，班里有个男生很喜欢我，他叫徐毅，是我们班的体育委员，个儿很高，笑起来的时候眉眼弯弯。篮球场上英姿飒爽的少年总是能轻而易举地虏获少女的芳心。我和他早恋了，可惜他还是被林柔抢走了。在牵手回家的路上，我们遇见了林柔，她抱着徐毅的胳膊娇嗔道：“徐毅哥哥，我关注你好久了，你打篮球的样子真是太帅了。”我瞥见了他眼中的惊艳。你是？我是暖暖的妹妹，林柔，以后放学能跟你和姐姐一起回家吗？林柔很快加入了我们，后来他们在一起了。果然，小三的基因是会遗传的。那件事后，我没有再谈过恋爱。高中我选择住宿，林柔能恶心我的机会变少了。后来，我大学考到了一个离家很远的学校，彻底摆脱了那恶心的一家。大学4年，我没有一次回过那个家，靠着勤工俭学挣够了4年的学费和生活费。在那灰暗的4年里，王宇就像一束光一样照进了我的人生。和王宇创业成功以后，他想给我一个完美的婚礼。
同样，作为一个单亲家庭里长大的孩子，亲情在他的人生中占有很大比重。我一开始并不想邀请那一家人来参加我的婚礼，但是他说不想让我因为婚礼上没有娘家人而遭到轻视。拗不过他的软磨硬泡，我将结婚的消息通知了林峰。婚礼当天，林柔穿了一件白色纱裙，盛装出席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她才是新娘。我根本不担心王宇会被她抢走，因为当时的王宇爱我入骨，眼里根本容不下任何人。当我第一次在林柔眼中看到挫败的时候，心里无比痛快。果然，婚后林柔就来到了我所在的城市找工作。她怎么能忍受我嫁给一个如此优秀的男人呢？她开始频繁地以妹妹的身份出现在我和王宇的生活中。王宇知道我不喜欢这个继妹，对林柔的态度也淡淡的。当林柔穿着小吊带状似不经意地过来时，他会马上避开，丝毫不掩饰眼中的嫌恶。当林柔把洗好的草莓递到他嘴边的时候，他会皱眉拒绝。后来林柔对他开始明目张胆，他发了很大的脾气，怒斥林柔不要脸。我当时无比庆幸自己找了一个这么好的老公，甚至感觉他就是上天赐给我的礼物，来弥补我这些年所遭受的不幸。谁料这竟然是另一个深渊。人人都说女人流产是坐小月子，我的小月子里只有闺蜜梁月照顾我，王宇一直没露面。当我还沉浸在失去孩子的悲痛中时，婆婆却带着一群亲戚来病房里闹着让我和王宇离婚。她已经知道我再也不能给他们老王家开枝散叶了。从前深爱王宇，我对婆婆百般讨好，对她的咄咄逼人也总是处处忍让。如今看清了这一家人的真面目，谁还会惯着她？在婆婆叫嚣着骂我是不会生蛋的母鸡时，我将闺蜜送来的热粥扣在了她的头上。她先是愣了几秒，没想到一向对她低眉顺眼的我敢这么做，待反应过来后，就像疯了一样大喊大叫要来扇我，被赶来的王宇拦住了。我本以为这个男人是良心发现来向我忏悔的，却听他说：“暖暖，我们离婚吧。小柔怀孕了，你也知道你以后不能再生了，我妈肯定是接受不了的，她年纪大了，受不了刺激。”我好像第一天认识这个男人。我们的孩子被他和小三害死了，他没有丝毫愧疚感，反而嫌弃我不能再生育，要跟我离婚。我们曾牵手走遍整个校园，一起看日落，听风雨。我们曾在每一个夜里彼此缠绵，许下一生一世的诺言。从阴暗潮湿的地下室到市中心200平的大平层，我们携手走过了贫穷，一起奋斗，从无到有。他曾说我是他的珍宝，如今这个珍宝他弃如敝履。此刻我对这个男人彻底死心了。我冷笑着欣赏他的表演。暖暖，孩子没了我也很难过，我对不起你。眼神交汇时，他心虚地错开了目光。可我已经失去了一个孩子，不能再失去小柔肚子里的孩子了。咱俩离婚吧，财产一人一半，你爸过户给你的那套房子，我不会跟你争的。我从来没想过王宇能这么不要脸。我揪着他的衣领愤怒道，想让我痛快离婚给林柔和她肚子里的野种藤地方。你别做梦了，我不会同意离婚的，就让林柔肚子的野种跟他一样当一辈子私生子吧。这个渣男还想跟我平分财产，简直做梦！我要让他净身出户。见我死活不同意离婚，王宇的面色也冷了下来，适才脸上的愧疚一扫而光。我从前怎么不知道你这么恶毒？你难道想让我绝后吗？不同意离婚是吧？我明天就起诉离婚。我从前也不知道你这么不要脸。
不仅不要脸，还是个法盲。你去问问你的律师，妻子流产手术6个月内，男方能不能提出离婚？看着他吃了屎一样的表情，我的心里无比畅快，想让我痛快离婚好，让小三和孩子进门。做梦。被拦住的婆婆冲我破口大骂：“你个没用的泼妇，连个孩子都保不住，自己下不了蛋，还占着茅坑不拉屎，想拖着我儿子一辈子，真歹毒啊！真是造孽呀！家门不幸，娶了这么个毒妇，他这是盼着我老王家断子绝孙啊！”看着地上撒泼打滚的婆婆，我反手就拿起手机开始拍。大家看看这个好婆婆和好老公，老婆刚被小三推流产，就上门来闹着要离婚。婆婆见状，赶紧爬起来，拉着王宇和一众亲戚灰溜溜地逃走了。我在医院住了2个月，王宇一次都没来过。这2个月他可没闲着。私家侦探告诉我，王宇以个人的名义买了一套半山别墅，明目张胆地跟林柔住到了一起，并开始悄悄地将财产转移到我婆婆的名下。这个蠢货，我正愁不好收集证据呢，自己送上门来了。林柔自收到谅解书以后，又开始在我面前作妖。她每天都会给我分享她和王宇的照片，再配上一些不堪入目的文字。你知道我跟她第一次是什么时候吗？你们结婚的第3天，在你家卫生间里。他说很喜欢这种感觉。他每次当着你的面拒绝我的时候，你肯定很开心吧？其实你也挺可怜的。你不在家的时候，他可上赶着，你家里的每一个地方都有我们的痕迹。生理性呕吐。原来我所谓之骄傲的克制，只是这对狗男女恶心的趣味。原来我在这5年的婚姻里就是一个笑话。我突然庆幸孩子的离世，至少他不用一出生就面对这样肮脏的亲人。我不会放过他们。出院这天，林柔给我发了一张和王宇在游乐场门口的合照，配文：“我今天要让他陪我去挑战过山车，别妄想他会去接你出院。他的心里已经没有你了，识相的话赶紧离婚吧。你这样拖着有意思吗？爱情里没有先来后到，不被爱的那个才是小三。”我照样点击截屏保存。这些东西以后都是王宇婚内出轨的证据，报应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。他们乘坐的最后一节车厢断开了，从陡坡的最顶端高速向后滑去，最终被后面的一列过山车撞飞了。林柔当场失去了右腿，王宇重伤昏迷，2人被送到医院抢救。我到医院的时候，王宇他妈已经哭晕了过去。医生面露难色道：“伤者下肢受损严重，皮肤肌肉已经发生坏死，有进一步感染的风险，保住的希望不大。”我擦了擦新做的美甲：“没事儿，结了吧。”爽快地签下了手术同意书。医生如释重负般进了手术室。王宇双腿骨盆以下全部截肢，从手术室出来以后一直处在昏迷状态。隔壁的林柔情况稍微好些，比王宇多了一条腿。陆雪莲和林峰到医院的时候，林柔正在发疯：“我的腿呢？我的腿呢？”病房里传来了杯子碎裂的声音和她崩溃的尖叫，如此动听。作为王宇的家属，我第一时间收到了游乐园的电话，他们表示此次事故是由于他们的器械出了问题，园方会承担王宇所有的治疗费用，并赔偿500万。我爽快地答应了，2个小时后就顺利地拿到了赔偿金和保密协议。高兴之余，我又接到了保险公司的电话。我和王宇每年都会为对方购买高额意外险，按照这次意外对他造成的伤残程度，我可以获赔1500万。心里对王宇的恨意瞬间减少了许多，
这哪是渣男，简直是财神爷呀！婆婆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冲到王宇病床前，看着眼前短了一截还处在昏迷中的儿子，她差点再度哭晕过去。婆婆发了疯似地质问医生：“我儿子的腿呢？你们凭什么把我儿子的腿锯了？我苦命的儿子啊，这是做了什么孽啊？一个好端端的人怎么就成这样了？”看着地上扭曲爬行、不停拍打地板的婆婆，医生连忙解释说是病人妻子签署了手术知情同意书，他们才为王宇做的截肢手术。婆婆此时终于看见了坐在病房角落安静吃瓜的我。是你，你这个毒妇，是你让医生把小雨的腿锯了，天杀的，你好狠的心啊！婆婆说着就要上来打我，却被我高价雇佣的保镖拦住了。笑话，这种场面我怎么可能孤身前来？放下手中的瓜子，我语重心长地对婆婆说：“确实是作孽，你的儿子和别人偷情，害死了你的孙子，所以遭了天谴，得到了报应呗。”你胡说，分明是你自己没本事，连个孩子都保不住，你个毒妇，害我儿子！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！婆婆被保镖拦住，无法靠近我，只能继续扭曲爬行，拍打地面。我抓起一把瓜子继续嗑，好心劝道：“那你可就说错了，你儿子的2条腿都被碾碎了，要不是我昨天签了字，同意医生给他做截肢手术，没准今天你看到的就是盖着白布的儿子喽。再说了，又不是我哄着你儿子去坐过山车。哦，对了，还不知道你的大孙子怎么样了呢？”一语惊醒梦中人。我那傻婆婆终于想起林柔和她肚子里的孩子，她抓着医生问道：“那个女人怎么样了？她肚子里的孩子没事吧？”医生似乎被婆婆几近疯魔的样子吓着了，他怔了一会才说道：“那个小姐没有怀孕啊，送来的时候她的右腿已经接不上了，全身大面积软组织挫伤，肋骨还断了3根。”医生的话还没说完，婆婆就冲进了隔壁病房。林峰和陆雪莲此时出门给林柔买水果去了。婆婆进去的时候，隔壁病房只剩林柔自己。片刻后，她的尖叫响彻整个楼道，紧接着就传来了婆婆熟悉的叫骂声。我兴奋地溜过去围观，看见失去1条腿的林柔被怒气值爆表的婆婆揪着头发扯到了地上，一个接一个的巴掌扇在她满是伤痕的脸上。“你个小贱蹄子，竟然敢骗我们说你怀孕了！要不是你勾搭着小雨去坐什么过山车，我儿子也不会出事，都怪你个小贱人！看我不打死你！”林柔刚开始被打懵了，反应过来以后才开始反击，扯住了婆婆的头发。“你个老东西竟然敢打我！我要报警，让你去坐牢！来人啊，打人了！”林柔歇斯底里的尖叫让原本就生气的婆婆更加疯狂了，她开始扯林柔的衣服。“报警吧，让他们看看你这个贱蹄子下流的手段，把你这个勾让老公害死自己侄子的浪货先抓走！真是作孽呀！我好好的儿子被你害成这样，怎么没摔死？你个天杀的！”婆婆边撕边往林柔的伤口上掐去，痛得林柔哇哇大哭，眼泪鼻涕糊了一脸。看得出来她很想反抗，奈何此时失去了1条腿，手上又缠着绷带，只能任婆婆宰割。不得不说，婆婆的战斗力惊人，好几个医生护士连拉带拽都拦不住她。母爱的力量此刻被发挥得淋漓尽致。想到我未出生的孩子，心里对林柔的一丝怜悯也烟消云散了。当这场大战进行到白热化的时候，林峰和陆雪莲回来了。看见自己的宝贝女儿被打得这么惨，陆雪莲二话不说就加入了战场。
于是病房里又上演了一出恶婆婆大战毒后妈的大戏。由于违规场面太多，就不多做赘述了，大家自行脑补。警方来的时候，病房里乱作了一团，林柔被气得差点断了气，也可能是被打的。婆婆和陆雪莲都被警方带走了，判定为互殴。婆婆被拘留了10天，林雪莲被拘留了5天。王宇醒来后，我第一时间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了他。相比于林柔刚醒来时的歇斯底里，王宇的反应明显冷静多了，似是接受了这个事实，又或者是对生活彻底失去了希望。他看着空空的下半身发呆。当我告诉他林柔没有怀孕的时候，他却并不吃惊。我早该想到的，一个孕妇怎么会去玩过山车呢？他喃喃自语。暖暖，这2天我一直梦到大学时候的事，那时我们没有钱，但是也过得很开心。记得你答应做我女朋友的那天，我高兴得差点撞到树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就变成了这样。看着此时掩面痛哭的男人，我的心里不可控制地涌起一阵酸涩。我和他相恋4年，结婚5年，最终落得这样的下场，心中难免悲伤，但我永远也不会原谅他。见我不语，他又接着说道：“是我鬼迷了心窍，背着你跟他搞到了一起，我以为你永远也不会发现的。对不起，你能原谅我一次吗？我以后一定会好好跟你过日子。”听到这，我嘲讽地看着他道：“现在想跟我好好过日子了？不是你闹着要跟我离婚的时候了。”他不提还好，一提林柔，我的脑海中就浮现这2人在一起的身影。我这顶帽子戴了整整5年，还想让我原谅他？强烈恶心感涌上心头，我连声质问道：“和我结婚这5年，你肯定很得意吧？背着老婆和小3，让你很满足吧？我们这5年的婚姻，想想都让我恶心。那个被你俩弄脏的家，我一刻都待不下去。想让我原谅你，先去问问我们死去孩子吧。”冰冷的声音为逝去的爱情宣告死刑。我满意的看到了他眼中的痛苦，可这痛苦比不上我失去孩子的1/1000。我没有回到市中心的家，而是搬回了结婚前自己买的小公寓。在王宇出事之前，我原本打算起诉离婚，用他婚内出轨并转移财产的证据让他净身出户。如今他成了这个样子，出于人道主义，我并不想把事情做得太绝。王宇出院后，我让律师将平分财产的离婚协议送到了他家。本以为这样做已经算仁至义尽，谁料我竟然被网暴了。一条名为“女子离家出走，抛弃重伤丈夫”的短视频在网上疯传，婆婆和王宇抱着我的照片在视频中卖惨，哭诉我的无情。我知道这对黑心的母子想用舆论给我压力，让我回去给王宇当牛做马。网上的舆论迅速发酵，作为女主人公的我被推到了风口浪尖上。我的手机每天都会接到陌生人的骚扰电话和信息，他们用尽各种恶毒的词汇攻击我。和闺蜜走在大街上，也有人对我指指点点。最令我生气的是，连闺蜜也被人肉出来，每天都有人跑到她公司门口放花圈，给她祭死老鼠。网上的舆论一边倒，我多次发的澄清视频都被淹没。当婆婆带着一群记者闹到了我家门口时，我知道反击的机会来了。记者朋友们，快看呐，就是这个狠心的女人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我儿子有钱的时候，他跟着享福，现在我儿子出事了，他就要跟我儿子离婚，分家产。你们说我老婆子怎么这么命苦啊？婆婆熟练地坐在地上拍地捶腿，扭曲爬行。家门口围了很多记者和吃瓜群众，甚至还有人开启了直播。
众人开始对我指指点点，这女人一看就不是好东西，自己老公遭了罪，她不去伺候，还打扮得花枝招展出去勾人，真是不检点。老公有钱的时候跟着享乐，残疾了就一走了之，这种女人谁敢要哟？做人做事还是要讲良心，夫妻就应该不离不弃。笑死，这帮不知前因后果的吃瓜群众凭什么对我指指点点？正当我准备用国粹反击时，王宇以一种怪异的姿势半躺在轮椅上，被人推了出来。他面色憔悴，空荡的下半身让人一眼就能猜到他发生了什么。见到我，他欲上前拉住我的手，却被我躲开了。我冷色道：“怎么不去找你的小情人？找我干什么？”王宇当即红了眼，他声泪俱下：“暖暖，自从出事以后，我才发现我真正爱的人是你。我不想跟你离婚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只要你原谅我，我愿意帮你澄清事实，以后家产都放你名下。给我一次机会，好吗？”看着眼前这个看似深情的恶心男人，我的心里已经掀不起丝毫的波澜。想威胁我？那不能够。晚了，这个婚我离定了。在我起诉离婚之前，我劝你最好在离婚协议书上签字，别等将来上了法庭再后悔。记者见我态度强硬，直接使出大招，上调解员。林小姐，看得出您的丈夫深爱着您。据了解，您二人从相恋到步入婚姻已经9年了，相信你们对彼此的感情还是非常深刻的。如今他都已经这样了，有什么恩怨是不能放下的呢？哟，道德绑架来了！我淡淡的看了他一眼，因为我们有杀子之仇。调解员一噎，他明显没料到我会这样说。王宇母子的神色也变了，他们想拉着记者离开，却被我拦住了。想用舆论压我，那就等着他的反噬吧。我啪的一声亮出了民警出具的调解书，摄像大哥赶紧将镜头移了过来，放大。我不疾不徐道：我怀孕6个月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的老公和继妹出轨了。拉扯间，我被小三推倒，孩子流产了，我大出血，失去了生育能力。这是派出所的民警当时出具的调解书。还没出院的时候，老公和婆婆因为嫌弃我不能再生育，带着一帮人到医院逼我离婚。我面无表情地叙述着当初那些令我痛彻心扉的往事，如同在诉说别人的故事。众人听闻当即变了脸色，纷纷开始指责婆婆和老公缺德。随后，我将手机递给了记者，这是他们当时到医院逼迫我离婚时的视频，还有小三给我发的一些照片，可能需要你们打个码。记者看完那些辣眼睛的照片后，对王宇露出了鄙夷的眼神。刚才对我指指点点的众人，也像吃了翔一样，自动拉开了与那母子2人间的距离。一阵窃窃私语传入耳边，这黑心的母子可真缺德呀！这就是报应，这种渣男就应该遭天谴。他们怎么还有脸上门跟人家小姑娘闹啊？那还用问，成了残疾想让人家伺候一辈子呗。听着众人的议论，我抛出了最后的炸弹。对了，我老公的腿是陪小三去玩过山车的时候被压断的，那天我刚出院。说完，我不再理会众人，关上了门。网暴依然存在，不过它转移到了渣男、小三和恶婆婆的身上。先说说林柔吧。网友扒出她的信息以后，每天都有人往他们家门口放狗屎。陆雪莲和林峰在小区里也被人指指点点，他们白天不敢出门，只能趁着天黑出门买菜。婆婆看着日益消沉的儿子，终于彻底疯狂了。她见从我这行不通，便打起了林柔的主意。她雇了几个彪形大汉，
趁林峰和陆雪莲不在家的时候，将林柔绑到了半山别墅。林柔出院后就装上了一只，基本行动没有问题。被绑架的那几天，她天天被婆婆逼着照顾王宇，给她擦身，喂她吃饭。昔日的爱人此刻变得面目可憎，她哭着求王宇放过自己，可是却换来了婆婆的毒打。警方找到她的时候，已经是半个月以后了。王宇死了，婆婆成了植物人。林柔被警方带走时，还在大喊：“放过我吧，求求你了！”我和王宇还没有办离婚手续，作为受害者家属被叫到警局了解案情。原来是林柔不肯伺候王宇睡觉，婆婆将她毒打一顿以后关到了地下室。被逼疯了的林柔拿刀刺向了王宇心口，婆婆在拉扯间被推倒在地，后脑严重损伤，成了植物人。警方判定林柔正当防卫，不追究其刑事责任，但林柔的精神似乎受到了严重的刺激。现在的她整天缩在病床上，一有人碰她就大喊：“别碰我，求求你，我不想给她生孩子。”别碰我！林柔怀孕了。陆雪莲在医院整日以泪洗面，大骂婆婆不要脸，见到我就上来撕扯着要打我。都怪你，你这个贱人，都是你害的。我抓住她扬起的手，反手给了她一巴掌。应该怪你自己，林柔身里流淌着你肮脏的血液，一辈子都是当小三的命。她落的这个下场，都是自作自受，也是你的报应。无视眼前人呆愣的神情，我转身进入了婆婆的病房，看着病床上戴着氧气罩、气息微弱的婆婆，我轻声附在她耳边道：“王宇死了，不过你的愿望实现了，林柔怀孕了，你们老王家有后了。”一滴泪自眼角划过她苍老的皮肤，她的心跳终于慢慢趋于平静，直至成为一条直线。婆婆死后，我成了王宇所有遗产的唯一继承人。我将公司的股份全部转让，同时将我和王宇名下的所有房产出售，现在已经成为身家上亿的小富婆了。林峰来找我的时候，我正准备带着闺蜜出国旅行，她好像一下子苍老了10岁，见到我，她不好意思地搓着手道：“暖暖，听说你继承了王宇的财产，你也知道小柔现在这个情况，你看福山小区的那个房子。”我扬了扬手机，满怀歉意地对她说：“不好意思，金马集团要在福山修影城，我已经跟他签了拆迁合同，那套房子你们住不了。”她面露怒意，大声斥责：“那拆迁款也得分给我一半。”闺蜜拉着我上了车，对林峰摆摆手道：“房产证上只有暖暖的名字，与你无关哦。”关上车门之前，我对她说：“以后我每个月会支付法律义务上的赡养费，至于其他的，想都别想，别以为我不知道我妈是怎么死的。”汽车渐行渐远，后视镜中佝偻的人影也越来越小。手上传来温度，我泪流满面地靠在闺蜜肩膀上抽泣，耳边传来她的低哄：“别怕，我们永远在一起。”从国外回来已经是3个月以后了。听说林柔跳楼了。怀孕后，她的肚子一天比一天大，她整天哭闹着想打掉孩子，但那对黑心夫妻竟然想利用这个孩子来找我分王宇的遗产，逼着她将孩子生下来。林柔接受不了一向爱自己如命的父母将自己当成赚钱的工具，选择从楼顶一跃而下。陆雪莲疯了，林峰带着她回到了穗城。我再也没有见过他们。世间的一切皆有因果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